我记得之前有一个面包纸，面包纸，太贴心了，太贴心了，太贴心了吗？不可以的，他观察的，抓起来吃。OK， 时间交给顾问。哦吼，都给好，然后我今日讲的是跟咱的食物、粮食有关系。啊，你嘛跟经济有关系，就像刚刚咱讲台湾有一年的米会当食，就是讲你若出什么代志时，能够一年的米会当食。不过我今日要讲的是经济问题，咱知影讲即马世界负债已经超过138%，够侪。比如像咱样个，就是够足侪负债，日本负债上侪。我台湾起码30%。我刚才讲，有当时啊，银行建户会失败，啊，像美国因为银行失败，所以就未当回倒，所以就用大量的钱去家己去家己囤迄个空啊。不过也敢像冰岛同款，就甲银行家己爆出来干掉。所以，不过因为国家只杀了几万人。我想要讲一个代志是，想要在发生这个代志，我想要为一个较基础代志开始讲，像讲银行，咱假使讲银行借钱。是因为咱有欠钱，所以去借钱。我其实也无一定，因为像台湾敢会当，是讲你钱欠咧银行内底，银行敢会当保留你6%，会当家己94%钱借出去。迄是伫台湾状况。我伫美国即马就是讲，你钱存偌济，啊银行要借偌济，其实甲你存钱一点关系都无，就甲伊个风险有关系。就像咱讲说，对，所以台湾是6%，有当保存伊6%，会当家己个钱借出去。啊，咱阿看到这个代志，安怎来讲？因为你钱借偌济，社会就偌济钱，所以钱就外包。啊，这是因为美国伊去失控，伊把金马弹掉，伊原计是用金马当作伊个计较的基础安尼。啊，然后钱就外变薄安。啊，钱变薄是过来安怎？那阵内薪水有起的时阵，咱唔着着袂安怎？我其实薪水起的速度袂对个钱变薄的速度。所以像一个汤阿鸡落水，无汤阿鸡落水，啊，咱个会晓创啥？其他也袂晓创啥，感谢我唔知，就像天破一空，我三分钟一分钟，唔好，咱会当去找一个出路。所以我今日要讲是用在地会背的方式去思考这个问题。这是台湾独案的一个在地会背，有因有家己的规则，不过我即阵袂讲啥。我今日要讲的是，咱可以用粮食、用食物来当作一款钱的基础。当作一个会变去思考诶，这是美国一个案例，伊是10年前，啊，因就是真正把一寡较大物啊当作因个计价基础去交换诶，所以，不过这已经10年前，啊，我无看搁较侪消息，所以我毋知伊是新冠是无。不过咱知影讲，咱即个系统其实足无效率诶，就是咱有三分之一食物拢是互冻结，啊，即个问题就超市即个物啊拢卖袂掉，咱都嘛知影。啊，即个问题台湾嘛有迄个环保协会处理。无，我最后想要讲的是，其实我无确定即个问题要怎处理。不过我希望讲大家咱较会思考这个代志，因为咱的主管是有限的。好，多谢大家。